现在看不到，就是我其实小时候我嘴巴旁边有一颗痣，而且还蛮大的。那你小时候外号叫什么？高中的时候有学妹突然就说，哎，我觉得你要写。可是很像小六，曾国栋。小六，你在工厂上班的吧？这没有吧？你两个做一下，不知道什么风的帅哥，国光帮忙。